大家好，我是阿米，欢迎收看看花镜叫阿米的阿米秀。好，我们看到了啊，就是从这个中科院发布的这个全球的这个网文出海，包括中国的网文出海，包括是从原来只是简单的搬运翻译到汉化到叫本地化，到开始去做从武侠世界到现在的狼人霸主，对吧，到适合本地化的，包括签约本地的作者。那我们看到其实网络文学已经在全球不同的国家地区形成了一个非常热捧的一个产品。那更加不要说我们在 Anion 之前听说的那个案例了啊，就一个吸毒的美国人还是欧洲人，美国人好像是无意间他在武侠世界，就是武侠 World 啊，看到一个这个网文追的，结果把这个毒都给戒掉了啊。那当然这个梗已经被说了好多好多年了。那到今天为止呢，这个网文呢它已经成为一个非常被热捧的一个新的消费的状态。那可能大部分人可能看到是一个短视频跟社交媒体，但是网文用文字的渗透力跟传播能力，以及它对于爽文更加爽的这个追下去说实话，像当年我也是现在已经停服了铁血网的这种用户啊，但今天铁血停了，我还是有几部保存下来的，像当年的华夏春秋啊，这个狼牙啊，狼群啊，当包括这个三间之虚啊等等的，还是有不少的这个我存下来的一些 TXT 啊，偶尔会看看。那这个网文它所形成的这个用户的粘度，付费的用户粘度其实非常强烈的。那我也特别记得是当时的铁血他们就做了很多这种网文 IP 的衍生品去做开发，而你别说他们还做得不错，还挣了不少钱。那问题来了，作为我们这些跨境出口电商，看着这个一大盘的这种新热火的菜在这里面呢，我们怎么可以吃呢？那这个网文的 IP 跟这种传统意义上像迪士尼动画 IP 包括这个漫画 IP 又有什么不同呢？作为我们这种商家来说，我们拥有是产品的能力跟运营的能力跟这种在平台销售的能力，那怎么样可以把这里面的结合在一起呢？在疫情期间，许多人在积极配合疫情防控工作的同时，也纷纷利用宅家时光，在书海中尽情遨游，从阅读中获得精神慰藉和自我提升。据西班牙世界报网站报道，新冠病毒大流行成为出版业的分水岭。西班牙2021年的图书销售量是过去10年中最高的，竞逐成为了一个加速器。电子书的商业份额在短短3个月内的增长，达到了此前预计在5年内才能达到的数字。访问电子书和有声读物的订阅服务按月付费模式爆火，这种情况不仅出现在北欧国家，还出现在西班牙和拉美。另外，在全球范围内，有声读物已经代表了一个每年50亿美元的产业，到2030年，有声读物的世界将代表一个价值200亿美元的产业。阿米跨境是中国跨境出口电商内容服务智库，通过洞察文章、案例视频、行业报告、线下社群等形式，为决策者们提供系统商机分析与建议。更多内容请搜索阿米跨境官网。